今天带粉丝看看这套海珠区拥有小区式的管理的现楼 loft， 占地面积2.6万平方米，楼下就是地铁口，在成熟的海珠区地段，居然还有新房。这个户型呢，做了3房2卫的格局，建筑面积只有58平，客厅呢是做了4.5米的中空挑高，配上4米高的大落地窗，真的很有小别墅般的既视感。居然还是独立厨房的设计，可通天然气，加上厨房外的小阳台，公寓晾晒衣服的问题迎刃而解，把每一处空间都发挥到极致。尤其是1楼设计了一个长辈房，这也是很多公寓所不具备的，而且每个房间都有窗户，采光方面也得到了很大的优化。楼上楼下各配备一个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硬是让户型做到方方正正的格局，使用率达到150%，用到87平都不止，而且还是民用水电，这简直就是女孩子平时爱做饭居家的梦想小窝了吧？楼下就是11号线和广佛双地铁站，半个小时一站式广佛同城。户型面积呢有30到58平方，1至3房可选，全屋精装交付，这样的宝藏好房，您心动了吗？